上照镜微普白声机，就是很神奇也很浪漫的一个产品。那大家就可以听到呢，我们这台上的白噪音机呢，它现在播放的就是一种真实性，非常非常真实的录制的声音。那它跟一般的人造的声音差哪边？差别就在于说，第一个，它是真的录制的，所以它不会有一定的规律性。我们现在在听的过程中呢，除了下雨的声音之外，会非常偶尔的会听到有一些鸟叫或是虫叫的声音。那这也是这个产品最大的特色，就是它是一个实录音源。它在这边可以看到每一种不一样音频，它都会跟你说它是在什么位置录的这个声音。那包含它还有音源的介绍。以我的雨声来说的话，我这个呢是在东莞市769文创园录制的。那下面也会有音源的介绍。南方的雨季总是绵长，在室内听着渐渐沥沥的雨声落到地板上，倍感治愈。所以啊，你可以了解这个声音是在哪边录制的，甚至是这个声音录制当时的一个心境跟过程是什么，可以让你更融入这个声音。其实白噪音有几个好处，第一个就是让改善睡眠，因为它可以帮助我们就是更容易入睡，减少这种因为环境啊，然后被干扰刺激的感觉。那另外还可以像提高专注力，像是我们工作或是念书的时候，像我在学韩文念书的时候，也是觉得使用这个就会更加的让你可以专注，比较不会去一直被一些小杂音所干扰。嗨，我是表哥。如果大家有没有跟表哥一样，常常会觉得神经都很紧绷，这时候也许一台好的白噪音机就可以帮你。大家有个经验吗？就是在露营或是爬山的时候，都会觉得特别宁静，在下雨的时候也会觉得很宁静。但如果在图书馆啊、医院那种人为超安静的环境，就有一种很讨厌的那种压抑感。其实在特别安静的环境啊，我们就会下意识的去提高个警觉。像有时候在家里晚上睡觉的时候很安静，就会听到楼上人在走路，听到别人冷气的那种低频声，各种原本你不会在意的细小声音啊，就被无限的放大。但如果这时候下一场雨，雨声就默默的盖过这些杂音，不是那个雨声的声音特别大，而是就像是综合的各种声音一样，让世界上啊只剩下下雨的声音。这个就是白噪音。而白噪音机呢有不同种类，就是有那种那种人造的白噪音，那也有另外一种就是自然的声音，选择也很多，有雨声啊、海洋声啊、河流等等等等的。而这次我们要开箱这台上照镜微普白声机，就是很神奇也很浪漫的一个产品。那我们就来开机一下，上面有个开关键，那我们就是直接把它长压3秒就可以开机。透过侧面这边呢有个转盘力帮我们可以调大声跟小声。现在我这台呢，它播放的就是下雨的声音，那我就让它呢来当做我们影片的背景音。那大家就可以听到呢，我们这台上的白噪音机呢，它现在播放的就是一种真实性，非常非常真实的录制的声音。那它跟一般的人造的声音差哪边？差别就在于说，第一个，它是真的录制的，所以它不会有一定的规律性。我们现在在听的过程中呢，除了下雨的声音之外，会非常偶尔的会听到有一些鸟叫或是虫叫的声音。那这也是这个产品最大的特色，就是它是一个实录音源。实录音源特色呢，就是我们一般人耳啊听到的音频，大概会是在20赫兹到2万赫兹之间。实际收录自然声音呢，也可以让我们在家或者在任何环境都可以享受大自然最真实的声音。那我们来同步看看这个产品其他内容。这是它的包装盒，它的包装盒非常的有趣，它是一个硬纸盒设计。第一个就是它非常环保，我们的产品呢也非常的小，它的长宽高呢总共就是100乘以63乘以18mm，重量呢也就105克，很小也很好携带。那它这边呢可以把它拆开来这样。它这边是有产品的部分，然后跟它的它的立架部分。那我们现在看产品，产品主要用料呢，它是以 ABS 的外壳为主。那前面这边呢是金属的扬声器的孔位，所以它声音呢是会从这边出来的。整个拿起来它虽然很轻很小，但它做工和质感都非常的好。那我现在手上这台呢，它主要就是播放雨声的部分，我觉得也是一个非常让它可以直觉使用，然后也很浪漫的地方，那就是它一台白噪音机，它只能播放同一种音频。那随着它内部的说明书呢，它这边也会有不同声音的部分，新疆的虫鸣声，然后它的流水声，然后还有冰川的声音，然后踩踏石头的声音，然后在广东的雨声、雷雨声，总共有非常多种不一样的声音。每一个声音呢，都只否单一台机器，你不管是走到哪边去使用，那都是一长按开关一开机，它马上就可以开始使用，你不用再去做过多的设定。那再呢，就是因为它是一个实录的，它在这边可以看到每一种不一样音频，它都会跟你说它是在什么位置录的这个声音。那包含它还有音源的介绍。以我的雨声来说的话，我这个呢是在东莞市769文创园录制的。那下面也会有音源的介绍。南方的雨季总是绵长，在室内听着渐渐沥沥的雨声落到地板上，倍感治愈。所以啊，你可以了解这个声音是在哪边录制的，甚至是这个声音录制当时的一个心境跟过程是什么，可以让你更融入这个声音。那包含呢，在产品外包装上，封面就会有写我们的这个音频是什么，就是雨声跟录制的位置在什么地方。这我觉得是一个就是很浪漫的一个设计。那为什么就是我们会需要这种白噪音机呢？其实白噪音机有几个好处，第一个就是像改善睡眠，因为它可以帮助我们就是更容易入睡，减少这种因为环境啊，然后
被干扰刺激的感觉。然后我们在睡着之后也比较不容易被其他声音所干扰，因为这种自然的声音呢，就是去掩盖你生活中其他一些最小的小杂音。那另外还是像提高专注力，像是我们工作或是念书的时候，像我在学韩文念书的时候，也是觉得使用这个就会更加的让你可以专注，比较不会去一直被一些小杂音所干扰。最后还有一种人，就是像我有时候也会在很安静的时候，我会忽然的耳鸣，这时候白噪音机也可以解决这个问题，它就特别避免让你脑中不会忽然开始那种嗡嗡嗡嗡的声音出现。那一台这个白噪音机，大家会想到说它的声音到底放多久？其实呢，它里面植入的声音是1个小时的音轨，所以当我开机之后什么都不设定的话，它就是会自己播放1小时，然后自动关机。那如果我想要听更久，我们可以单点它的电源键，就可以更改它的播放时间。给大家听听看，我们单点一次。它就会有个提示音，这是可以播放1.5小时，再点一次，这2个提示音，这样是2个小时，再点一次的话，3个提示音，这样就是可以播2.5个小时。那假设我想要回复的话，我就想再点一次，对，这样子它就可以回复1小时的情况。那至于我们刚刚讲到这个支架呢，你就是把简单插进去，就可以把它装起来。这时候后面这边我们可以把它轻轻的打开，它就是一个简单的站立的支架。所以如果是你想要放置在桌上、放在床头使用的话，这样都可以很好让它直接站立，就不一定要让它躺着面向上来使用。过去我们其实也用过很多不一样的白噪音机，但是通常都是那种人噪音、同一频率的声音。这次呢，我算是第一次试用这种真正收音的自然界的声音。我的体验是呢，我觉得它真的是非常非常自然。OK， 那以上就是我们对上照镜龟谱百声机的开箱。那如果有任何问题呢，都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，记得订阅表哥频道，开小铃铛慢慢带，支持表哥做更多更好影片。那我是表哥，我们就下周见喽，拜。